龙跟兔呢也是犯太岁，所以说龙的朋友呢，就是注意跟别人交往，多听，少争议，少讲话，灵性很重，就是第六感很强。比如就宗教就哲学啊、教育啦，今年还是蛮不错的。感情方面来讲就不能强求了，全害太岁都是犯了人际关系。这个健康属龙的朋友今年还是可以的。